历经20多天的努力，依依凭借一己之力，用钢筋和混凝土在农场建造了一座高达5米的观景台。这座观景台如今已傲然挺立，成为农场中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今天，依依有了新的计划，打算焊接并制作一个风力发电设备，将其安装于观景台顶部，让夏日的夜晚也能在灯火阑珊中尽享迷人夜景。接下来，就让我们紧随依依的脚步，一同见证她如何以精湛的技艺，将一块块金属焊接成风力发电装置，并最终将其稳稳地安置在观景台顶端的吧。